都看着自个儿手机啊。哎呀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等一下，盖盖。正常的，如果手机进火锅，是不是马上就要捞出来？对。谁会让它煮一会啊？那么这样让它煮一会儿，告诉大家就是咱们手机它的防水性到底有多么的厉害。因为今天的时间有限，我们就不让它煮个10分钟、几分钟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给它捞出来，你来看一下好不好？我们的那个道具呢，给捞出来了。有纸吗？筷子好夹吗？不好夹，别烫着了啊！啊，谢谢啊！来，我来揪一下啊！看谁来看啊？喝，哎呀妈！放到这个桌子上，然后我看看，我点开一下屏幕啊！哎呀，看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屏幕，它是亮的。看不见，我来给大家拿起来啊！我用纸给大家拿起来。哟，真是烫了，得100度。大家看到了吧？